哪边？问题你有毛去哪边？你毛去了？你摸孔了呀？你毛去哪边了？哎，你摸钱去摸？那你掏呢啊？不钱？哎，你摸你了？摸你家？摸不到啊？你摸爬哎，儿子等到哎，摸去爬。哎，有空了去。哎，你们有空了去。还没买呢，朋友啊？还没买啊？那星期哪边呢？我在哪边接护国？拜拜啊！就讲啦，要去探车啦，就最后都去探车啊！就讲啦，车冇到啦，可以好中我的答题的。就讲啦。